素馅的包子做好了，比做咸的还要好吃，一出锅都能吃好几个。先来和一下面，400克面粉加10克酵母，搅拌均匀。210毫升的温水，边倒边搅拌，搅拌成面絮状，揉成光滑的面团。盖上保鲜膜，醒发至2倍大。韭菜要清洗干净，控干水分，再切成碎丁。切好后放到大碗里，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锁住韭菜的切口，防止出水。接下来碗里打入10个鸡蛋，把它搅散。锅里有热，倒入锅里，快速的搅成鸡蛋碎，把它晾凉。泡软的粉条切成碎丁，加入食用油和老抽，搅拌均匀，防止粘连。一把炸好的小河虾，用刀把它切碎，然后把晾凉的鸡蛋碎、切碎的粉条和虾都放到韭菜的碗里，再加入适量的食盐、五香粉。